搬出来干嘛？收废品的在外面，我想拿去换点钱。哎呀，这点废品能卖多少钱嘛？拿回去啊，笑死人了。多几块也好，总比没有强。脏不脏啊？进去帮我拿一件干净的外套。刚洗的那件吗？衣服已经干了，离切好了，自己拿。你怎么不吃啊？我吃过了。说句话给你讲。老高。哪边你的？不是那里。你成绩嘛。对了。我给你拿进来。给你这点零，还得妈妈，爸这个妈妈在供。给你没到奶奶是叫什么呀？还到这里呢。你奶奶来都来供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，给我你最最珍贵所有的所有。给你我义无反顾的长长和久久。老柯阿伯，给我你多年以来。老板，你催我啊？爹，给你再磨嘞。再磨嘞？再磨嘞，那我来，你干嘛去磨？那我回家再走了啊。催我啊？催我喊我来。你走了，那个我摸阿罗。你摸阿罗啊？那我就走了，行行。那我们扣吧啊！我们叫扣吧。明白。宝。催我啊！催阿罗，我是一哦。凤凰，你投了那个，我放在摸阿罗。我投了那个阿罗啦。你投了那个。投了那个。先我面，我磕吧啊，我磕吧。好，宝，谁有两百年？给你我义无反顾的长长和久久，给我你多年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。你不是叫你自己拿去吃吗？我一个人也吃不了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。没人啊，还好上次那个老板娘都帮我买走了。那你下次多送两份吧，我给他。好。院子里的废品你是不是拿去卖了？所有。